听了这些诡异又好听歌，晚上你还敢睡觉吗？第一首喜。二首安娜的橱窗。传说黑夜夏天魔法能听见人说话，他们祈祷谁的愿望战斗这三只巨甲。第三首鸳鸯寨。十二岁怕黄昏，属于有气无痛，不若逃离家东风。第四首安魂曲。五首 Bad Apple。 第六首天堂岛之歌。我有一个秘密悄悄告诉你，欢迎你来到天堂入口。叮咚，有谁在暗门里，是谁在外面，把锁具当一种游戏。听啊，谁在哭泣，看啊，谁在窃窃私语。第七首醉与爱。你看浪漫被谁撕碎，婚纱被看了谁，是否爱就有罪，天命皆有罪悔，虚伪狼狈防备，左手是自己右手是谁，是人是魔鬼。第八首十只兔子。第九首小房间。为你每天牵强像烛火在摇曳，脱下我的红皮鞋，长空里面的笑脸，恍恍惚惚一瞬间，地上断了谁的跌，抬头看镜子里面，只剩空空的双眼。第十首女孩你为何踮脚尖。女孩你为何踮脚尖，是否想看到小丑的笑脸，马戏团世界很闪面，面具后表情你看不见。女孩你为何睁大眼，看到的虚伪实在太明显，他瞒着你有很多年，和你不同他们没有明天。第十一首镜中舟。那是谁镜中梦游，第十二首伪善者。我自己笑得像一只飞蛾扑火山，心事交火伴着我，清醒时刻平息着撕裂的躯壳旋转。第十三首调查中。放弃规则后失速在指责，放弃救赎后被评为罪恶，放弃承诺后又如何抉择，恶意在交叠烈焰仍哽咽，不解绝处中怎能去摧毁，不懂清白中何人是魔鬼。